这里是栏目推荐厅，我是阿浪。前几期视频呢，我为大家分享了各种音效以及个人音效的基本作用。从这期视频开始呢，我会带大家进行时间线上面的实操，看看这么多音轨呢，我们是怎么铺上来的。那我们先看一个小片段，那这个片段呢，大家应该在之前的分享中看到过一部分。像这类片段呢，它应该是属于混剪，所以说素材呢都是东凑西拼而来的，就是非常碎片化的，来自于我们各个商业项目。那么这一段视频的音效呢，就用的非常的丰富，所以说我打算拿这一段来和大家进行实操。大家看在阿浪熬夜做视频的份上，加上奉献出了我大量的音效库的份上，动动你们可爱的小指头吧，粘连、点赞、转发一下，好不好？我会继续给大家贡献更多的福利的啊！就这段视频来说，我们对这段的声音设计的思路步骤大概是这样的：氛围音乐加真实音效加想象音效加氛围音效，那当然也更适用于混剪、旅拍、视觉性短片。那么我们今天呢，可以把这个总结出来的公式套入到不同的场景中去，来进行实操一下。那么本期视频出现的案例音效，我也都会全部放在评论区的第一排。好，第一个镜头呢，是我们拍摄的成都的一个夜景的定镜头。因为这个片子的开头，其实我们想要一个比较慢节奏、安静，然后比较沉浸式的这种氛围，所以在音乐音效的选择上呢，也要根据片子的氛围和节奏来设定。所以首先在氛围音乐上呢，我们可以选择一首节奏慢而比较安静的音乐，同时呢，它会有一种神秘的这种感觉。第二步，真实场景音效。这里其实如果我们不用考虑安静的这种氛围的话，我们其实可以加入城市的车水马龙的这种环境音效。但是呢，考虑到我们想营造的氛围是一个非常安静又沉浸式的，所以说我们加入了2个轨道的环境底噪音效，让这个场景它既有这种空间感，但同时呢又不会过于吵闹。第三步，想象音效。夜景场景我们没有加入想象音效，而是在放在第2个镜头眨眼这里。之前我们有讲过的就是以塑料声加上一个雾气声来模拟人眨眼的这种声音。第4步，氛围音效。这里我们在最开头配合第1个画面出现时，加入了一个 hit 的打击声，用来吸引观众注意力以及营造神秘的这种氛围。好，我们整体看一下。那刚才这一段的音效其实加的不是那么的多啊。那接下来呢，我们可以再换一个热闹氛围的。那我们看这一段。它画面看上去非常的热闹，但是明显声音上面还不够。那我们一起来加音效。首先呢，我们可以铺一层氛围音乐。那因为它是热闹的氛围，所以在氛围音乐的节奏上呢，我们可以选择那种稍微轻快一些的。这里呢，我们选择的是这种有规律节拍的音乐。那我也整理了一个这类音乐的歌单，大家也可以去听一听。第2步，加入真实场景音效。那我们还是首先观察画面的内容，这里肯定呢有大量的观众的欢呼声来烘托这种热闹的氛围。那我们放在最开头处，和这个音乐一起出。然后我们观察这几个镜头有白色的烟雾在喷射，热闹的氛围呢其实也达到了高潮。那我们在剪辑的时候，也是为了剪出热闹的氛围，我们用了3个景别逐渐放大来强调烟雾的这种喷射。所以说我们在加音效的时候，也可以在3个镜头下面依次加入3个的爆炸声。第3步，想象音效。想象音效呢，主要是指的是这个物体本身它不发出声音，但是可以通过我们的想象力让它从无声变为有声。这里呢，我们在彩带落下时加入了空气摩擦声，加上慢动作的雾气声。第4步，氛围音效。氛围音效呢，其实就是我们前几节课学过的那些雾气hate riser 那些声音。在开头处呢，我们为了烘托热闹的氛围，加入了上升的这种雾气声。这一段的声音轨道我们就用了6、7层。好，我们整体看一下。因为氛围比较热闹嘛，那所以音效也用的比较多来烘托这种热闹的氛围。那我们再来练习一段我们看这一段放烟花。首先还是氛围音乐，然后真实场景音效，那肯定就有烟花声。大
但这个镜头呢，不是那种固定拍摄的镜头，它是航拍的一个穿越镜头，所以说我们还可以继续加入想象音效，加入了2段穿梭声，来强调航拍穿越的这种速度感。最后氛围音效，在穿越的后半段，我们加入了一个雾气、风声，与空气摩擦产生的那种声音。好，我们整体看一下。好，最后顺便提醒一下大家，不是所有的声音我们都要加满，我们会根据画面场景以及氛围来加。写上这个公式呢，其实是为了告诉大家，我们有这么多层次的音效可以去思考如何来加。比如说安静的时候，我们就自然不用加太多；那氛围达到热闹、达到一个高潮的时候，我们就可以适当从听觉上面也让观众达到一个高潮。当然，我们还可以根据学习过的剪辑思维来加音效，比如声音匹配转场。这几个镜头呢是在挥拳加入了轰的那种拟音，后面呢一个镜头是烟花爆炸的声音，所以说这里可以用声音的相似性匹配，合二为一，进行自然的过渡和转场。是不是说起来容易，做起来难呢？其实还好，主要难点呢就在于这几个地方啊。一呢是懒得去找音效，二呢就是懒得去动手练习，三呢就是懒得去动脑壳。总之呢就是懒。最后呢，我把这些音轨放上来啊，我都命好了中文名。那给不懒而且勤快的朋友呢，慢慢琢磨，可以暂停着慢慢看。类型的片子也会有不同的声音设计的方式，比如说旅拍和剧情类的片子，这种声音设计方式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说接下来的视频呢，我会继续来和大家实操音效这一块内容。好，学到的朋友呢，拜托一定要多多3点赞转发，那么这就是我更新的动力啊，对吧？下期视频再见，拜拜。